妈妈，妈妈在这儿，坤坤啊，是不是饿了？坤坤啊，坤坤，你是不是饿了？Hello, cougar, hello。哎呦妈呀！哎呦，不能吃这个。坤坤来，坤坤来，妈妈抱。我要把手机垫起来先啊。我先，哎呦，电话。Queen Queen Queen，过来呀，来来，摸摸摸摸，把 Queen Queen 吓的，他叫 Queen Queen 啊，Queen Queen，其实他不叫 Queen Queen，他叫 Queen 什么来着？这是，这是，哎呦！是不是我吓的？妈呀，是真的胖了！找个东西垫一下。这不是我的猫，这是弯弯的猫。来，Queen Queen，来妈妈这里。也胖。坤坤，看镜头。坤坤啊，坤坤啊，打声打声招呼啦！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坤坤啊，坤坤，坤坤啊，你是不是饿啦？你看这个坤坤呢？弯弯，弯弯在洗澡，我就不去打扰他了。趴下了，看来是真的困了。他好乖，他真的好乖，是吧？是吗？我刚刚拿了袋吃的，他一直在闻我这袋吃的。但是他应该不能吃，杏仁。我感觉他饿了。塞牙了，我怎么感觉我有点胖了？是错觉吗？现在是有点胖了，这离我上次直播，是不是有一个月了？
还有一个名字，巴坦木。嗯，我在慢慢加呢。嗯，好滑，你看，好滑，不小心披露了弯弯姜。我带着一个那个什么，叫什么？这个空气净化器。嗯，差不多，你在里面看的很小，就在我这里看的像一个冰箱一样大小。嗯。再慢慢讲，谢谢。我现在再慢慢讲。再弯弯的豪华，豪华的下。还有我一个毯子，我才发现，我这个毯子放在它这很久了。我一个毯子，好像有一次来他家，然后忘了的。跟坤坤一样可爱，坤坤，看你这个，这不会是给坤坤盖被被的吧？这是不是你的被被？在这儿，这是那个什么，冬天握手会的时候，他没有打呼，他就是那个呼吸声比较大，他上个星期生病了。来，阿姨抱抱，阿姨抱抱，坤坤，来，我说妈妈，她可能不相信，她已经有弯弯一个妈妈了，阿姨抱抱啊，嗯，呀，多可爱，毛真的好舒服，嗯，看他的眼睛，来，坤坤，给眼睛一个特写，看镜头，在这儿，看看，往上看，对，我往上看，猫的蔑视，往上看，看，在这儿，地上可能有莫名的吸引力，坤坤，你是叫坤坤吗？你queen的后面那个字是什么来着？queen什么来着？queen，你看这个queen，他已经开始犯困了。哎，坤坤，来，你再挪一丢丢，对，再挪一丢丢，对，就是。哎，好了，看镜头，转个头，嗯，
可又烫。给你炸毛了，肚子炸毛了。我现在不在中心，我现在在那个弯弯家。要打喷嚏了。弯弯洗澡去了。过来，他怕我这个阿姨。晚上不知道吃什么，如果我来给他，给他学舞的。我是刚跳完公演过来的，我今天上公演了。为什么我去他要洗澡？意会。下午的公演要演完了。刚刚走的时候，瑞哥他们还在那个冷餐会。弯弯的冷餐会啊，不知道啊，看他觉不觉得我们的感情，看他觉得我们的感情能，看他表现，看他表现啊。冷餐会就是吃东西，吃蛋糕，吧，他们冷餐会刚结束。对，这是弯弯的房子，但是这是他租的房子，但是他这个房子还挺贵的。你们猜猜他这个房子多少钱一个月？我能告诉你哈，那边的里面就这个门，这里有个把手啊，但是那个厨房，那边上那个刚给你们看的，有个电视在那，沙发在那，这里算是一个大厅，然后这里应该算是一个小小的书房，然后。这里还有一个，这边啊，我来给大家解析一下弯弯的房子。这边还有一个房间，这个还有一个房间，然后那边还有一个房间，那边就在我这里对面对过去。它是两个房间，然后一个小书房。然后就是还有一个厨房，还有一个客厅，对吧？算是两室吧。你不觉得？他跟我说这个是书房，但是你不觉得这个书房为什么没有门呢？两房，不好意思，空到你了。两房，
在我旁边听吧。对，25000接近了，比25000再高一点。不在山西附近。猜对，28000。其实我也不知道这是哪。这是哪？我还真不知道。反正吧，他这个小区还挺大的。他说这里是新房，就是新建好的，所以卖的贵，所以租的贵。不是，走，从那个小区门口走进来，我绕了好几圈，他带了我一次，带我记性好。在哪？我真不知道是个什么区。就是在上海差不多。杏园。空空。空空看了我很久，我感觉他饿了。给你闻一闻，怎么样？喜欢吗？我感觉他是饿了，不给他吃，他吃不来这个。这不是中心。他要跳泥水就你。你们猜。到时候给你们一个惊喜，那你们猜猜他跳什么？慢慢猜。有人在洗澡。你过来，你看，哎呦，在哪？给尾巴一个特写。把刚刚那个杏仁拿走了，你不能吃。新公演，那个什么，好像是下个星期吧，就下个星期排吧，好像是。嘿嘿嘿，过来，你这个真乖，握个手，跟阿姨握个手，来，我走了。圣诞不知道。新公演的歌挺好的。我觉得上海不冷。Queen 啊，掉个头过来。是吧？上海，我觉得上海不是很冷。
我在弯弯他家。新公演，新公演的信息，对，大家拭目以待。新公演，就看编舞了，就是现在，歌曲都差不多，全部都出来了，就看那个舞蹈怎么样。还没结束，明天继续录。真觉得好像是有点胖了，还应援服，你们喜欢什么风格？休闲的风格，你们是喜欢那种卫衣呢，还是那个什么外套类型？卫衣吧。卫衣是要那个帽子的呢，还是不要帽子的呢？颜色有什么要求吗？黑色、白色。外套。看到一个吃的，耶嘿嘿嘿！哎呀，挺好吃的。什么？我刚刚开的是水，我刚刚去洗了个手，要么把你们吓到了。真的吗？不知道为什么，特别喜欢吃巧克力。